欢迎来到白天刷不到晚上逃不掉系列。当你躺在床上睡不着觉时，那么请你告诉我刷了多久才刷到我的。这里是解压助眠的雪地露营，看完保管让你美美进入梦乡。老规矩，你们刷到了就滋滋吱个声，或者在右边留下蓝色头发的杀马特表情包。好了，废话环节到此结束，让我们一起进入今天的睡前小故事。麦克是一位荒野建造达人，他在丛林深处有着多座建造好的庇护所。听闻近期会有降雪，所以他来到了这座纯实木打造的庇护所，体验不一样的雪地露营野外生存。庇护所在雪地里显得格外渺小。麦克抵达后便打开了木屋的大门，屋内设施保存的和新的一样，虽然长时间无人居住，但内部也保持得一尘不染。麦克走进屋内，将背包放好，脱去厚厚的外套挂在墙上，戴上手套来到屋外。他要准备一些柴火，点燃壁炉来改善屋内温度。麦克在壁炉内点燃了干柴烈火，大犀利的烟囱浓烟滚滚，寒冷而又寂静的丛林里瞬间多了些许烟火气，就连周围的小动物也前来凑热闹。麦克从木床下拿出防潮垫，他要在木床上固定一层厚厚的防潮垫，用小刀将防潮垫按照木床的尺寸划开，铺在木床上，坐着也就软乎一些。屋外开始有雪花飘落，庇护所还有一些缝隙需要填充。麦克把余下的防潮垫切割开来，填充至入口处的缝隙内。大一点的缝隙填充好后，再用保温棉将细小的缝隙密封，完全的阻隔了刺骨的寒风吹入。屋顶与墙体之间的缝隙同样用保温棉密封严实，确保小屋温度尽可能的不流失。缝隙密封好后，麦克用手电筒查看着缝隙的情况，如此严谨的对待细枝末节，相信庇护所一定会温暖舒适。入口处门缝的缝隙如法炮制，终于麦克把刺骨的寒风拒之屋外。庇护所在打造时安装的双层窗户，不仅能够储物，还能通过窗户观察屋外的情况。如此设计真是用心了。麦克稍作休息后，拿出了2块处理好的木板，用刷子粉刷上一层与木床同色的清漆，粉刷好后放在一边晾干。麦克为壁炉添加满柴火，来到屋外欣赏美丽的雪景。他在屋内外安装了温度计，来监测屋内外的温度。由于庇护所空间有限，为了让屋内变得干净整洁，麦克需要在墙壁上打造一个储物格，来摆放他的生活用品。粉刷清漆的2块木板就派上了用场。他用绝情钉将其固定在墙壁上，就可以把锅碗瓢盆摆放在上面。另一边则是摆放调料罐罐。麦克终于可以坐下来休息，他打量着自己的庇护所，心里别提有多高兴了。屋外的温度已经来到了零下10几度，为了让壁炉有足够多的燃料，麦克在柴房边奋力地挥舞着暗影战斧，将粗壮的木桩劈砍开来，直至劈砍到能够装填至壁炉内即可。清脆的劈砍声响彻雪原，很快就劈砍了一大堆。麦克把劈砍好的柴火装至雪车内，把满满1雪车的柴火拉回至屋内。论庇护所干净整洁这块，阿克数第一，麦克就能数第2。劈砍好的柴火被整齐地码放在壁炉旁，一点也不会影响到屋内的整洁度。真不愧都是克字辈的。麦克在柴房旁准备了足够燃烧整晚的柴火，只要壁炉一直保持燃烧，木屋庇护所就会温暖舒适。麦克用尺子丈量着壁炉旁的墙体，按照墙体的尺寸截了一小截细铁丝，用钉子固定在了壁炉旁的墙壁上，作为一根晾衣绳，把被积雪浸湿的袜子烤干。一切都收拾妥当后，麦克终于可以闲下来看会儿喜欢的书籍。屋外的2只不速之客让麦克警觉起来，他从工具箱中拿出几个门栓，固定在了木门之上，防止夜晚不速之客来敲门。有了2道门栓的加持，庇护所就更加安全了。深冬时节的夜晚总是来得很早，天色很快就暗沉了下来。麦克把可折叠的餐桌支起，他要准备做晚饭。给壁炉添加了一些柴火后，麦克拿出新鲜的羊肉，放在菜板上改刀切块，切成4方块后倒入锅中煸炒出香味。与此同时，麦克在菜板上切着配菜。锅中的羊肉煸炒好后倒入砂锅之中，再把切好的配菜倒入锅中爆香。看样子他老小子要做一锅乱炖，五花八门的配菜准备的很是齐全。煸炒好后便倒入砂锅中，砂锅虽然看着不大，但真的很能装呀。所有的配菜都倒入砂锅后，麦克将砂锅放进了壁炉内的炭火上，等待美食出炉的间隙。麦克通过窗户看着雪地里的小动物。当砂锅从壁炉内拿出后，香气已经充斥着整个小屋。
麦克坐在餐桌旁，开始大口大口地炫了起来。软烂的羊肉炖萝卜，搭配上饱腹感满满的面包片，麦克吃的那叫一个5饱加6饱。饱餐过后，麦克拿着手电筒来到屋外，查看着雪地里有没有什么安全隐患。在手电筒的照亮下，飘落的雪花晶莹剔透，美丽的雪景让麦克忘却了寒冷，完全的置身于雪地之中。如此惬意的雪地露营生活，真是看着解压呀！天色渐晚，麦克回到屋内，把可折叠的餐桌收起，在木床上铺好睡袋。最后，他为壁炉添加了满满1炉柴火，便钻入了温暖的睡袋。看了一小会儿书，屋外各种小动物从庇护所经过，而屋内的麦克却享受着片刻的安静与美好。小屋在壁炉的升温下温馨舒适。看书看到犯困的麦克关掉了电灯，躺在温暖的庇护所内，安详地睡了过去，结束了一天愉快的雪地露营之旅。